修复应要注意的两点。望有缘看到这个视频的朋友都能随喜订阅人间修行路频道，点赞并转发本视频，让更多的有缘人加入修行的队伍，就是成就不可思议的法布施功德。原文古有记：修慧不修福，罗汉应功薄，修福不修慧，向身挂璎珞。有专职前之二句者，终日盈盈为勤木化，曰无造佛也，无建殿也，无斋僧也。此虽稀是万行之门，而有二说。一则因果不可不分明，二则己事不可不先办。或曰：果如子言，则佛像淹没，谁其整之？塔寺崩颓，谁其立之？僧恶于道路而不得食，谁其己之？人人为办己事，而三宝荒芜矣。曰：不然，但换一体三宝荒芜耳。世间三宝，自佛法入中国以来，造佛建殿斋僧者时时不休，处处相望，何凡子之思忧而过计也？无独楷夫僧之营事者，其蛮因未果，不惧罪福，克俭常住，藏匿信师者无论矣。己守分僧，而未安律学，但知我不思用入己则已，遂乃移东就西，将甲补矣，或挪骸集债，或馈送俗家，不知砖钱买瓦，僧粮坐堂，枉受辛勤，翻成恶报，是则天堂未就，地狱先成，所谓无功而有祸者也。中风大师训众曰：一心为本，万行可以次之，则所谓己事先办者也。己事办而作福事，则所作自然当可以。至哉言乎？为僧者当明知肺腑可也。注释：修慧不修福，罗汉应功薄。修福不修慧，向身挂璎珞。据佛经中载，有兄弟二人出家，一人专门修慧而不修福，后虽证罗汉，却没有人供养；另一人专门修福而不修慧，后转世为皇宫中畜养的大白象，满身挂着璎珞。一体三宝，四名尊者教行路，言一体者，上至诸佛，下至蠢动，无不具此三宝也。所谓十相妙体即一而三，名秘密藏，如是真奇，通名为宝。即今诸人本有觉性是佛宝，此性无染清净是法宝，此性柔和无证是僧宝。眼莲法师译文：古时有一首偈，修慧不修福，罗汉应功薄，修福不修慧，向身挂璎珞。有些人专指此偈的前二句，整天奔走不休的到处物化，自称我这是为塑造佛像啊，我是为修建殿堂呀，我是为供养大众僧呀。这些虽然都是属于广修万行中的事，但也要注意二点：一是因果不可不分明，二是自己的生死大事不可不先办。有人问：如果照你说的意思，那么佛像败坏了，谁去装修？塔寺倒塌了，谁去兴建？僧众为了修行而没有粮食吃，谁去供养他们？人人都为着办自己的事，三宝必将荒废而无人管了。我认为不至于那样，我忧虑的是出家人把自性的三宝荒废了，那才可惜。至于世间三宝，从佛法传入中国以来，造佛建寺斋僧的人时时不断，处处都有，用不着你牵肠挂肚过虑担忧。我只是为那些忙于经营做事的出家人慨叹，这其中有蛮因未果，不惧罪福，克俭常住，盗窃信师的，且置之不论。单就守本分的僧人来说，由于不熟悉戒律，以为我只要不把常住财物私占己用就行了，于是移东就西，将甲补矣，或挪用现钱还集债，或以公物赠俗家。岂知买砖的钱不可以用于买瓦，
工作僧粮的钱不可以拿去修寺。如果无知错用或挪用，枉自辛勤劳苦，反而成为恶报。正像俗语说的，天堂未就，地狱先成，也就是所谓无功而有过呀。中峰禅师对大众训示说，修行应当以明心为本，其他的万行可以作为次要。这也是教我们要己事先办的意思，自己的生死大事办妥帖了，再去做种种的服饰，则所做的自然都能正确无误。因此中峰禅师此语时为至理名言，出家人应当铭记心中。